大家一个问题，你看过最惨的国产动画片主角是谁？就是那种明明是主角，却是毫无主角光环加身，过得还不如配角，天天吃了上顿没下顿，无数次陷入绝望，又被编剧塞进点希望，一直持续到大结局都没有翻身成功的主角。看到这儿，我相信大家心中肯定已经有了答案，别错，就是当年那个看哭无数小孩的三毛。我没有爸爸，没有妈妈，又没有衣服穿，我不在街上跑，我上哪跑去？总之，你不能在东方大地光着膀子，丢中国人的脸，明白吗？快离开！快点，霓虹灯配着高楼大厦，环抱着那一朵花。三毛流浪记只有26集，但片头却写了共104集。那么你知道26集之后三毛又发生了什么事吗？说出来你可能不相信，后面的三毛不再流浪，而是开始旅行，穿越到了奇幻世界，最终手持静魔剑，一招弃剑是拯救了天下。看起来有点扯，但它又确实是实实在在存在的。三毛这个 IP 历经近100年，到底是怎么一步步跑偏的呢？今天咱们就好好的来聊一聊三毛的前世今生。早在遥远的1935年，三毛的初始形象就已经诞生了。张乐平在上海画下了首张三毛形象，以夸张的圆框眼镜和标志性3根头发，塑造出旧上海街头流浪儿的典型形象。其奇特的造型立即引起广大读者的注意。此时的三毛多以社会观察者身份出现，并不直接参与故事。后来抗战爆发，张乐平暂缓三毛的创作，在东南地区一带坚持漫画抗战宣传工作，直到抗战胜利。到了1945年，他从广东重返上海，开始新的漫画创作生涯。1946年，他创作的《三毛从军记》在上海申报发表，引起轰动。第二年，另一部传世之作《三毛流浪记》在大公报连载，激起社会强烈反响。所以说，《三毛从军记》诞生在《三毛流浪记》之前，两作在剧情上也没有联系，是两个不同的故事。漫画的巨大成功为其跨媒介改编奠定了坚实基础，也让电影公司看到了背后蕴含的艺术与社会价值。1948年，上海昆仑影业股份有限公司决定将《三毛流浪记》搬上大银幕，由赵明、严工执导，王汉生编剧，年仅8岁的王龙基饰演三毛。这部电影完整保留了漫画中的经典情节，通过黑白影像将三毛的流浪生活生动地呈现在荧幕上。这也是三毛首次被荧幕化。王龙基虽年幼，却将三毛的天真、倔强、无奈诠释得入木3分，成就一代经典。1958年，上海美术电影制片厂制作的木偶片《三毛流浪记》，该片时长约30分钟，由张超群执导，从独特的木偶艺术视角展现孤儿三毛在旧上海的辛酸遭遇。影片采用全手工木偶制作工艺，角色关节可动部件超过200个，实现了三毛捡烟头、翻跟斗等高难度动作，这在中国动画史上具有跨时代的意义。而这个版本也被视为最贴近原著精神的版本。1980年，动作片盛行的香港也改编了一版功夫版的三毛，由黄一龙主演，著名影星高雄饰演武功高强的朱大爷。不过这个版本改编太大，三毛标志性的3根毛也没有了，只能算是打着三毛口号的衍生作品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个版本的三毛本来是准备让李连杰来演的。我记得他当时跟我说，第一个剧本想给我写的是什么呢？动作版的《三毛流浪记》，因为我那时候13、14岁嘛。不是，就是12、13岁的时候，他想写一个动作的《三毛流浪记》，后来就我们的这个体育的单位啊，不放我走拍电影，就一直拖到我16岁的时候。1984年，三毛的故事首次被动画化，由熊南青、徐景达执导，总共只有4集，每集10分钟，分为孤苦伶仃、相依为命、到上海去、见义勇为4个篇章，将漫画中的故事扩展成更长的叙事结构，进一步丰富了三毛的人物形象。而这个版本，即便现在拿出来看，动画质量仍然已经碾压现在的大部分动画片，流畅的线条尽显上美老艺术家们的功底，艺术性极高。
时间来到90年代，在1992年，内地上映了一部人尽皆知的三毛电影，由张建亚执导，贾玲、魏东万主演的《三毛从军记》，首次将三毛从军的故事搬上了荧幕。主要讲述了1937年，在中华民族处在生死存亡的最后关头，三毛知道有个岳武穆专打外国人，就给自己起了个邱武穆的名字参军，并英勇抗战的故事。虽然当年他的票房并不怎么高，但却先后获得第1届北京大学生电影节最佳故事片、1993年第13届中国电影金鸡奖最佳儿童片奖等10数个奖项，艺术成就颇高。表面是夸张幽默，但实际却是充满了反讽的寓意，完美展现了原著漫画的精髓。可惜的是，在拍完影片最后一个镜头后，第2天，三毛之父张乐平先生逝世，享年82岁。为此，在影片的片尾，导演张建亚专门打出了向张乐平先生致敬的字样，他代表了所有的三毛迷们对这位漫画大师的敬意。我们要以无数的无名华盛顿来造就一个有名的华盛顿，要以无数的无名岳武穆来造就一个中华民族的岳武穆。三毛现在深刻地理解了这句话，他知道自己就是华盛顿，就是岳武穆，当然是无数的无名的而已。再到后面，就是不少80后、90后最熟悉的电视剧版三毛了。1996年到1999年，导演徐英华先后拍摄了2部三毛。翁志超凭借可爱的外表和活泼的性格，从7000个孩子里脱颖而出，被选中出演三毛一角。随着《三毛流浪记》的播出，翁志超也成了家喻户晓的明星。这版三毛无疑是成功的，是他让半个多世纪前的这个三毛完整的展现在新一代的观众面前。虽然整体悲伤，但三毛笑对人生的性格却也是影响了不少人。当然，三毛的故事并没有就此结束。2006年，央视接手再起三毛，以他最合适的方式再度出现。当年开年，由朱敏和王柏荣执导的大型动画片《三毛流浪记》正式在央视动画城栏目播出。开头黑底白字的一句话，成为了我们童年最深刻的回忆：你幸福的每一天，是三毛最渴望拥有的。当你从幸福中一路走来，不应该忘记三毛的苦难和期盼。该作在制作上既忠于原著，又不拘泥原著，以《三毛流浪记》等组合漫画内容为基本素材，适当注入现代的精神和理念，重新创作出了一个个内容连贯、情节曲折、有头有尾的故事。第1部只有26集，而且还是个悲伤结局。三毛认了个心地善良的干爸爸胡子虎，可是一场大火把一切都毁了，三毛瞬间失去了一切。三毛和小拉里又回到了从前的流浪生涯。2010年，第2部《三毛从军记》开始播出，这部只有13集，在战争时期无家可归的三毛参了军。里面故事是根据张乐平先生的《三毛从军记》改编，虽然打着《三毛流浪记》续集的口号，但这部的内核已经发生了变化，从喜剧化的悲惨现实变成了轻松纯喜剧。而从第3部《三毛奇遇记》开始，三毛的故事更是已经彻底放飞自我，一直到后面的《三毛历险记》《三毛旅行记》，讲述的都是三毛穿越异世界当勇士的故事，已经完完全全变成了奇幻动画。禁魔第13式。禁魔剑居然还有第13式。当然这也无可厚非，苦难的现实总要有美好的梦想支撑。三毛苦了几十年，享受一下主角该有的待遇，也算是圆了梦。况且三毛面对的观众已经变了一批人，不与时俱进，那就将会面临淘汰。哪怕是三毛这种传承了快100年的大 IP， 你问问现在的小朋友，还有几个知道他是谁？在当今社会，虽然流浪儿童的问题得到了极大改善，但三毛流浪记所蕴含的人文关怀和社会批判精神依然具有现实意义。正如三毛那3根倔强的头发，无论经历多少风雨，都始终向上生长。三毛流浪记这一经典作品也将在时代的长河中不断焕发新的生机。用心感受每一次触